你是不是也有过这种煎熬时刻呢？咳嗽缠上好几晚，嗓子干得像被砂纸反复磨过，胸口呢又闷又烧，黏痰呢堵在喉咙里，咳不出，咽不下。兴冲冲的买了止咳药，吃下去呢却半点没有好转，反而越咳越凶，连安稳睡觉呢都成了奢望。其实你不知道，身体里呢早就藏着天然的止咳化痰开关，不用打针，不用吃药，学会正确刺激，再搭配几个实用的小妙招，往往能快速缓解不适。比硬扛或乱吃药管用多了。咱们呢，首先得搞懂，咳嗽呢不是病，是呼吸道呢在大扫除。在解锁止咳开关之前呢，首先得弄明白咳嗽的本质，它不是单纯的疾病，而是身体自带的自我保护机制，相当于呢呼吸道的清洁工。当呼吸道呢被灰尘、病毒、细菌刺激，或者是痰液堆积堵塞时，身体呢会通过咳嗽的力量呢，把这些入侵者和分泌物呢排出去，保护肺部和气道呢不被伤害。但是问题在于持续的剧烈咳嗽呢，会反过来损伤呼吸道黏膜，让黏膜呢充血、水肿、敏感度飙升，刺激感呢越来越强，形成越咳越伤、越伤越咳的恶性循环。这个时候我们要做的不是强行压制咳嗽，而是通过科学方法帮身体呢减轻负担，让清洁工高效工作，而不是瞎忙活帮倒忙。两个止咳开关精准定位，步骤讲透，人人都能会。这两个止咳开关呢，其实就是中医里的穴位，不用找专业医生，自己在家呢就能操作，没有副作用，还能针对性缓解黏痰咳不出、干咳咽痒、胸闷气喘，尤其适合感冒、熬夜、雾霾刺激引发的咳嗽。天突穴，喉咙的化痰救星，专攻黏痰卡喉，精准找位置，低头时呢，在锁骨正中间的凹陷处，就在胸骨上端的缺口里，用手摸呢，能感觉到明显的凹陷。按压时呢，会有轻微酸胀感，就是天突穴。这个穴位呢，紧邻喉咙和气管，是缓解咳嗽、稀释黏痰的关键穴。不管是黏痰咳不出，还是干咳咽痒，按它呢都管用。一步一步教你按，姿势坐着或站着都可以，保持身体放松，别弯腰驼背。手法用食指或中指的指腹对准天突穴呢，轻轻放上去，垂直向下按压，千万呢别往左右或斜着按，避免压迫气管。配合呼吸。按压时呢，同步做缓慢深呼吸，吸气时轻轻用力按，呼气时呢慢慢松开。每次呢按压5到10秒，重复5到8次为一组。力度控制一定要轻柔，感觉到喉咙下方、胸口上方有轻微酸胀感就够了，千万呢别用力过猛，不然可能会引发恶心或呛咳。那么为什么会这么管用呢？按压天突穴能直接放松喉咙和气管周围的肌肉，减轻呼吸道的紧张感，还能促进呼吸道粘液分泌和流动。让堵在喉咙里的黏痰呢快速松动，更容易咳出来。1到2组按完之后就能明显感觉到卡痰的难受劲呢缓解了。尺泽穴，咳嗽的快速止咳开关，缓解胸闷超管用。精准找位置，把胳膊弯起来，像平时撑着胳膊肘的姿势，在肘关节内侧的横纹尽头，靠近手臂内侧的骨头边缘，用手能摸到一个明显感觉到凹陷，按压时酸胀感会顺着手臂呢向上蔓延，就是尺泽穴。它是肺经上的核心穴位，被称为肺之门户。不管是咳嗽不止，还是胸闷气短、喘不上气，按它呢都能快速缓解。一步一步教你按，姿势坐着，把要按的胳膊呢放在桌子上，或者让家人帮忙按，更省力。手法呢，用一只手的拇指按住另一只胳膊的尺泽穴，以穴位为中心，顺时针或逆时针轻轻按揉，不是来回搓，而是定点揉。力度和时间，力度呢可以比按天突穴稍微大一点，感觉到酸胀感扩张到前臂就对了。每次呢按30秒到1分钟，然后换另一只手重复，连续按2到3组。小技巧，咳嗽厉害时呢，按完之后喝一口温水，能让痰液呢更顺畅的排出来，效果翻倍。那么为什么这么管用呢？通过刺激尺泽穴，能疏通肺经上的气血，改善肺部的循环功能，让肺部的清洁效率提高，既能快速止咳，又能缓解胸闷气喘，尤其是晚上咳得睡不着时应急，按10分钟呢就能明显感觉到咳嗽频率下降。4个辅助小妙招让止咳效果翻倍，都是科学验证。光按穴位还不够，搭配这几个生活小方法，能让呼吸道呢更舒服，咳嗽好得更快，而且操作简单，在家里呢就能实现。热水蒸气吸入，给气道呢补水润滑，黏痰秒变稀。干燥的气道呢会让咳嗽和咳痰呢更严重，热水蒸气呢能快速湿润呼吸道黏膜，让黏痰呢瞬间松动。操作超简单，准备一盆40摄氏度左右的热水，别太烫，
那么用手摸起来温热不烫手就行，避免烫伤脸。把脸呢靠近水面，距离10到15厘米，用大毛巾盖住头部和水盆，形成一个封闭的蒸汽罩。闭上眼睛，缓慢深呼吸，每次吸气5到10秒，呼气10到15秒，坚持5到10分钟。每天呢做2到3次，尤其是早上起床缓解夜间急痰和晚上睡前帮助睡眠。做完之后呢，喉咙干痒、卡痰的感觉呀会立刻缓解。2. 温热蜂蜜水天然止咳糖浆，全家都能用，除1岁以下宝宝。科学研究证实呢，蜂蜜的润喉止咳效果不输给普通止咳糖浆，还没有添加剂，对轻微咳嗽、夜间咳嗽啊特别管用。做法呢，取1到2勺纯蜂蜜，别用加工过的果葡糖浆，用40摄氏度以下的温水冲开，千万别用开水，会破坏蜂蜜的活性成分，降低效果。饮用时间晚上睡前1小时喝1杯，既能滋润喉咙，减轻夜间咳嗽，还能帮助睡眠。小搭配，如果觉得单调呢，可以加1、2片新鲜柠檬片，口感更好，还能补充维生素 C， 帮助身体恢复。注意事项：1岁以下的宝宝呢，不能喝蜂蜜，避免肉毒杆菌感染风险。3. 保持空气湿润，别让呼吸道干裂，减少咳嗽诱因。如果家里空气太干燥，比如开空调、暖气的季节，呼吸道黏膜呢会变得干燥脆弱，更容易受到刺激，引发咳嗽，甚至是加重干咳。用加湿器把室内湿度呢调到 50% 到 60%， 这是呼吸道最舒服的湿度，能持续滋润黏膜。无加湿器替代法，在房间里呢放2到3盆清水，或者是经常用湿拖把拖地，也可以在床头呢放1杯热水，让水汽呢自然蒸发。避坑提醒：别长时间待在空调房里，每隔1小时开窗通风5分钟，保持空气流通，减少灰尘和病菌堆积。4. 轻度运动，帮肺部加速排痰，别做剧烈运动。适当的轻度运动呢，能促进肺部循环，让呼吸机更有力，帮助痰液排出。但是千万呢别做剧烈运动，比如说跑步、跳绳，会加重咳嗽。推荐运动：散步、慢走、瑜伽、太极这些温和的运动，每次15到20分钟，每天1到2次。运动时间呢，最好是在上午10点后，空气呢相对清新，别在早上雾霾重、晚上降温时运动。呼吸技巧：运动时呢，尽量用鼻子呼吸，避免用嘴吸气，减少冷空气对喉咙的刺激。运动之后呢，喝1杯温水，帮助痰液排出。那么这些情况呢，别硬扛，咳嗽可能是大病信号，必须就医。穴位按压和生活护理呢，只能缓解普通的良性咳嗽，比如说感冒、过敏引发的。如果出现以下任何一种情况，一定要及时呢去医院呼吸内科就诊，别耽误病情，以免小问题拖成大麻烦。咳嗽持续超过3周不缓解，甚至是越来越严重，或者咳嗽时呢伴随胸痛、呼吸困难。咳嗽时呢咳出黄浓痰、绿浓痰，或者是痰中带有血丝、铁锈色痰，还伴随高烧 38.5 摄氏度以上。夜间咳嗽特别严重，影响睡眠，同时呢还伴随体重明显下降，夜间盗汗，睡着后出汗，醒来后汗紫，浑身乏力。有肺癌、肺结核、哮喘家族史，或者是长期吸烟，突然出现不明原因的咳嗽。这些症状呢，可能提示肺结核、哮喘、肺炎，甚至是肺癌等严重疾病，必须通过专业检查，比如说胸片、血常规、肺功能，明确病因，再针对性治疗。靠穴位按压根本解决不了问题。那么最后提醒，咳嗽呢不可怕，找对方法比硬扛强。咳嗽本身呢不是敌人，而是身体在提醒你，呼吸道呢需要保护。我们呢不用害怕它，也不用盲目的吃止咳药，尤其是强力止咳药，可能会让痰呢排不出去，堵塞气道，而是通过按穴位、润喉咙、保湿润、轻运动这些科学方法，帮身体呢高效排出垃圾，缓解不适。那么呢，下次再遇到咳嗽咳不停、卡痰睡不着的情况不妨先试试这2个止咳开关，搭配上面的小妙招，往往能快速找回舒服的状态。但是如果咳嗽呢持续不愈或伴随危险症状，一定要及时就医，别硬扛，早检查早治疗呢才是最稳妥的选择。好了，那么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希望大家呢都能身体健康，从这些内容里呢学到实用的健康小常识。本视频内容呢仅为科普参考，不能替代专业的医疗诊断、建议或是治疗。那么如有健康问题呢，请务必咨询你的医生或是专业医疗人员。我是安兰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